认得我吗？不认识。你叫什么名字？秦草。怎么着，你原就姓秦呢，还是入宫后改的姓啊？原来姓胡的。怎么着，四爷赏你一嘴巴，让你明白明白什么东西。你们内务府的头还是我的奴才呢。这是四爷打得最响亮的一记耳光，也是他入戏以来第一次动手打人，从此便一发不可收拾。要说四爷怎能不急，吴先生早已分析得明明白白，康熙心中的皇位继承人八成非他莫属。可是如今手头既无人可用，也无兵可派，而八爷的党羽却早已遍布朝野，这一对比起来差距不是一般的大。恶心，糟心，这开局不顺利啊。我最担心的是容可多呀，他同事以门和八爷交往最深，他现在是九门提督，掌握着满北京的兵权呢。如果此人倒向了八爷，皇上就算传位给您，您也坐不住啊。四爷猛地站起身来，这种靠兵权造反篡位的套路他再熟悉不过了。正当他不知所措时，老吴立刻指出，眼下只有一个人能够助他一臂之力。你说的是十三弟？恭喜您都会抢答了。老吴告诉他，十三爷带兵多年，西山锐剑营和步军统领衙门一半以上的军官都曾是十三爷带出来的。十三爷不出狱，就算传位给您，您也坐不住。一旦出了牢狱，就算传位给别的阿哥，四爷您只要出其不意先发陈，局面翻转也未可知啊。好家伙，这简直是不给就抢啊。吴先生果然早有准备，拿出一份名单交给四爷，上面全是十三爷当年的旧部，许多人依然掌握着兵权。还有，您现在无论如何要去见十三爷一面，让他把这里面可用的人提供给您，到时候就可以起大作用了。四爷不敢耽搁，迅速来到宗人府，遇到看门的小太监，四爷直接问道，你是不是蓝翔毕业的？认得我吗？小太监一脸懵逼地摇了摇头，表示不认识。四爷有些失望，又问他的名字。秦草。怎么着，你原就姓秦呢，还是入宫后改的姓啊？原来姓胡的。怎么着，你知道为什么给你改姓秦吗？奴才不晓得。怎么着，四爷突然甩出一巴掌，打得秦草一脸懵逼。我看你小子有点彪，这些太监的老祖宗赵高乱了秦朝，改姓秦的怎么着？什么东西，敢挡爷的家？四爷嘴上骂骂咧咧，腿上还不忘补上一脚，吓得秦草赶忙跪地求饶，直呼自己吃屎迷了眼。你说个章程，奴才遵命就是了。这还算句人话？少啰嗦，开门。这，而四爷也知道打了人就得给颗枣，不然以后还怎么办事？随后便扔下一张银票，扬长而去。五十两，谢王爷，谢王爷。宗人府内，阿兰正在为虚弱的十三爷补身体，抬头一看，不禁站起身来。十三爷跟着回过头来，两兄弟再次相见，瞬间泪汪汪。